在我面前呢就是无花果了，像很多花啊喜欢养一些个盆栽类的，最好是能结果还能吃啊，无花果是一个很不错的选择。你像在我们山东地区或者河北地区，北方的一个地区啊，都可以实现地栽，当然了南方地区也是 OK 没问题的。这个花很有意思啊，无花果呢是先结果后开花，好多的花友还很郁闷，就说啊，老花姨你这个怎么滴溜嘟溜的全部都带着果啊，我为什么养的第二年就不结果了呀。一般呢大家一定要 get 这个点是什么点呢，像我们这些个扦插的这些枝条呢都是从老树上剪下来的，所以说第一年可以结果，基本上你们第二年不结果呢，到第三年或者第四年的时候会再度结果的，花友们一定要了解这个点。一般那种小盆栽带着果的，就第一年让你看着让你玩着，能够提前看到这种养果的一个快乐，第二年第三年你就养精蓄锐让它长长大，往年啊往后啊它就会一直结果了。所以说你不要着急，你也有第二年会继续结果的一个情况。一般呢就是花友们呀拿回来以后操作啊各种换土怎么着伤了元气，第二年第三年就不爱结果了，其实这种呢就可以达到一直结果了，所以说花友们要 get 这个点。总体来说呢是喜欢光照的，很多花友在养无花果的时候啊就是说会遇到一个什么情况呢，在客厅里面去养不行的，像这种结果的开花的尽量的木本的这种呢还都是以喜光的为多啊，浇水的话就见干见湿，就是摸摸盆土干了再浇，不干别老浇水，用土的要求一点都不高，就是用泥土沙土都可以，主要是要盆土的一个排水和透气，你不能说是人穿鞋一样的吧，穿个大皮鞋大闷脚，这样的话就容易烂根，用肥料选通用型的，别的没什么大问题。觉得不错就点个赞，一篇关于无花果的一个养护分享给了大家。我是老花姨，养花自然，下期再见，不见不散，拜。嗨，嘿嘿嘿嘿。